神灵九在六月初时确诊新冠肺炎，经过治疗后康复许多，首度接受媒体访问，透露目前身体状况。我现在身体状况，我也不知道算好还不好。其实因为我昨天才刚去身心科，我从亚东医院出来之后，我一直有吃那个镇静剂，然后检查出来就是交感神经过于亢奋，我的人的状态体能就会一直被消耗这样子。我现在跟你们讲话讲太久，我也会有一点胸闷的感觉。不仅留下身体上的后遗症，也让陈零九的心理受到影响。整个的爆发应该就是因为就是染疫了嘛，然后再加上进去的时候的心理压力，然后跟一些舆论这样子，我觉得整个人所有集结在一起，然后就直接爆掉这样子。我第一次恐慌，我不知道那是不是恐慌，反正我第一次有一个症状，就是我呼吸终止的时候，是我在防疫旅馆的时候，然后连续两次了，我就说啊，我不行了，我要去亚东医院，然后所以他才会开那个镇静剂给我，然后开给我之后，因为那时候我就是每个晚上我都不敢睡觉，我很怕那个事情，就是那个呼吸终止在发生这样子，它会一直让你的身体处于一个很不舒服的状态，然后你会一直有负面的情绪，就是哦，我身体是不是怎么了，是不是怎么了这样子。除了对自身状况的不安，在接获确诊消息不久前，陈零九因为工作和午间寝团员有接触，无意间造成的风险让他十分愧疚。我在防疫旅馆的时候，就是哇、哦，前几天真的是蛮煎熬的，就是会一直问他们说，哎、欸，那就是隔天一起来就问说，哎、欸，你们有没有怎么样这样子？那反正最后面就是好险，大家都没事情这样子。因为我就一直觉得我的心态都是很年轻，都是还是一样这样。所以，但其实实际来讲，身体的负荷能力没有以前那么好，所以就是会开始可能比较养生吧，或是可能比较平衡一些事情这样子。要跟人群接触了，我可能暂时还体能不行，那我的心态可能也要调整。那我可以做的可能就是像比如说直播，那或是说我可以从这个空间到另外一个空间去，那人比较少，然后是比较静态一点的工作，我目前还可以一步一步调整好状态，陈零九依旧会进行体能可以负荷的工作。而作为曾确诊者，面对疫苗问题，他表示，卫福部说要六个月之后才可以打，就是他的指引是这样写的。但是，我有问过一些医生，他说其实你现在就可以去打了。所以，其实现在的资讯也是蛮乱的，所以我也不太清楚到底该不该打，然后也会担心副作用什么的，所以我暂时是还没有去打疫苗。尽管午间寝的演唱会也因此受到影响，不过在疫情之下，安全绝对是第一考量，大家一定要好好保重身体，期待未来健康相见啦。完全乐陈宇轩报道。完全